嘿，跟大家打个招呼啊！嘿，我是阿木，嘿，我是阿木的小老弟。今天我们就来聊一聊啊，什么是音乐，什么是音效，以及如何去运用好音效，然后使你片子整体的质量上升一个台阶。好了，让我们开始吧。Part 1，什么是音乐？让我的小老弟给大家演示一下。好。这就是所谓的音乐。那么音效是什么呢？大家有看出来什么区别吗？对，音效就是一些自然界的物体或者是非自然界物体的人为或者是非人为发出来的一些声响。那么音乐就是我们可以说通俗意义上的歌曲配乐这样的一个东西。OK， 在了解完音效跟音乐之后，让我们来看一段画面。你觉得刚才这段画面有什么问题啊？我觉得拍得很好，但是特别单薄。对，说的没错，让我们先为它铺上一段配乐，看一下是什么样的效果。铺上配乐之后，感觉好多了，但是总觉得好像还缺点什么东西哦。缺的到底是什么东西呢？没错，就是火车铁轨在行进过程当中的咚咚咚咚咚咚咚的声音。让我们再把这条音轨加上去看一下。哇，加上这个音效之后，我觉得整个画面给我的感觉变得舒服多了耶。对，这就是我们音效配合音乐的作用，可以让你画面的整段的画面除了在视觉表达方面，在听觉上会有一个更深层次的递进，会让你的整个的视听语言变得更饱满。OK， 让我们再来看下一段画面。这一段画面呢，是我在西藏拍摄的那个喇嘛，他就是手里的那个迷你转接筒在晃来晃去，上面有个小铃铛，然后加了一个转场。那么这段画面加上音效是一个什么样的效果呢？让我们一起来看一下。哇，加上这个音效之后，我觉得整个画面给我的感觉变得舒服多了耶。对，没错，在我们把配乐跟音效都加上去之后呢，整段画面的整体结构就变得又丰富了一些。好了，下一个阶段是如何去寻找合适的音效。那么其实非常简单了，你只需要在百度上搜索一下什么站长素材爱给网这些音效或者是一些什么素材的网站，你上去之后，在搜索栏里面打上，比如说火车铁轨的声音，那么你就打上火车铁轨，那样就会搜出来很多了。好了，本期节目就到这里结束了。如果觉得可以的话，投币、点赞、收藏，一键3连。我的小老弟说的非常正确。好了，让我们下期再见吧，拜拜。